箴言30章33节：摇牛奶必成奶油，扭鼻子必出血，照样激动怒气必起争端。摇、扭和激动的原文都是同一个字，意思是挤压。摇牛奶必成奶油，扭鼻子必出血。摇牛奶是把牛奶放在奶皮袋里，摇晃一个小时，可以使奶油从当中分离出来，而扭鼻子一定会流出血来。这些都是比喻，凡事都有后果。所以，照样激动怒气必起争端。所以，如何能够掌控自己的脾气，不要因着言语或行为激发怒气，挑起争端，是非常重要的功课。